Hā-kùi Ha 白話字課本兒童故事冊第一冊tân Kong-hui phian-tù第二篇誇口的芎蕉欉。有一欉芎蕉在誇口，伊大顆、水、好看。煞鐵笑隔壁的竹仔講：“你遐細顆，遐落，遐歹，無路用。”過無幾日做風颱，迄欉芎蕉予風吹倒。竹仔講：“可憐呆，無采你遐大顆，敢若外皮好看，無路用。”樹仔穗若百，頭若低，